接了打不下来赔8个亿啊！算了，你那个1000万的是多少？给我看看来。1000万的是多少？给我看看来。16的交了，16的交了。25名，我去兄哥，我去，现在这单子咋一个比一个黑心呢？现在这单子咋一个比一个黑心呢？你们爱赚黑心米啊！1000万打25，而且25还是14的老弟。再那降个档，800万的呢？说实话，我有点膨胀了。现在800万我有点看不上了。800万打多少？86名，也有点多呀。再低一点，再低一点，有没有150名左右的？145名左右的？140名左右的？哎，这个好，这个好，说说具体是多少？139，130，就接这个多少钱？500万是吧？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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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这个，接了。接了就接这个，啊，就139。139，兄弟，打，兄弟，先去打142，管理员加入英雄。买不买万龙？等一下，管理员，我库里还有几个万龙？万龙可以拥有，管理员，我库里还有几个万龙？万龙必须拥有。应该还有2个啊，我没记错。兄弟，你这万龙多少期几分一个？便宜，多少钱？来得及啊！我在这里20万一个。好喜欢，好想要，好喜欢。万龙，好想要，好喜欢。万龙要改版了，好想要。万龙要改版了，这小子估计是个内部玩家。电脑卡死了，电脑卡死了。这小子估计是个内部玩家，因为下个版本更新完，万龙好像只有20万血了，让他知道。我去，我以为只有我知道呢，没想到他也知道，但是也不至于这么便宜啊。我靠，差点给我电脑炸掉了！你怎么咬人家万龙呢？假万龙，这万龙血也太少了，拿这卖假货啊！劣质产品来骗客户、骗顾客是吧？这血也太少了，管理员你自己看，2口就死了，这种假货拿去怎么用？假冒伪劣产品，去你的，去你的！去你的！要是2个啊，管理员给他转40万积分，副厨转一下，管理员。卖假货。刚才那个黑金的多少钱？卖假货。How money？ 就这个。How money？ 多少嘛？多少嘛？不要整天在那玩你的破特效了，1个亿。1个亿，你。008，谁是？你挺坑啊！你要失忆还是回忆？你有点坑啊！现在拉我吧，现在。太贵了，能看出来。确实，镇店之宝。
我得想办法，我得现在先想办法把我的万龙卖了啊！因为改版之后万龙就消了。我待会儿去黑市把万龙卖了去，看能不能换20个比赛币回来啊！啊，改版之后万龙就便宜了啊，血量就变低了，好像是20万血或者是12万血啊，比较脆了。20万血还是12万血，忘了。我具体没看当时服主给我发的公告啊，有人投诉说万龙80万血太超标了，他们说只要有10个万龙加10个母龙，第1名都能硬爆了，就第1名都能硬打。对呀，他们还说了大雷让搞成不能恢复，但是血条会变厚呢。以后打架用这些东西就可奢侈了。说万龙这个 bug 太超标了啊！说80万血，但凡有10个万龙，加上10个母龙，就是第1名都能，只要靠时间磨，就是第1名能使劲磨下来啊！所以说他们说要改版。喂，兄弟，兄弟，142名，我进了，一般都是把我和他一起进。山球，你好，球子。球子能不能商量个事儿？我给你50万积分，你把排名让给我。3、2、上。等会儿人家说转，哎，50万积分吗？你听过我们？不能诓咱们吧？500，止否？不止啊！能用。出发！他会后悔，早知道拿着50万走的了。排名浪费时间啊！爆石头啊！要看看是几级石头，石头脆的话，我直接换万龙了。恢复怎么样？山旋怎么说？山旋